老实交代，这个听说应该是我说的吧？我也说过。啊是吗？对，我们俩之前有打过招呼吗？没有。没有，就一句话没说过。点过赞吗？应该点过啊。我记得你当时跳舞什么的，舞台剧什么，我有给你点过。对对对，应该我们互相点过赞。我看了一点那个，你当时演周时回那时候我看了。对，我必须看过，因为对吧？你真的看过吗？真的看了呀。看的哪个？咱俩什么时候认识的？哦，相爱穿梭。因为那个时候是我们公司的戏，然后我去探班，然后说，哎，你不也演了一场吗？对，演了一场，然后主要是当时觉得，哎，被美貌所打动，然后就加了微信。结果一句话没说过。一句话没说过，含蓄。我说，哎，我记得咱俩第一天见面的就是打招呼的时候，还像很熟的样子。对，感觉认识特别久。对，然后说，哎，你呀、啊，哎你来了，哎来了。对，虽然以前只见过一次，但是见面的时候也不尴尬。对，就自来熟，我们俩互相自来熟。我第一次见你，觉得就是四五年前啊，就觉得哎，干干净净的，然后阳光的一个大男孩。然后四年后见，觉得还是一个阳光的男孩，就觉得你的干净没有改变，你知道吗？然后相处再久一点之后，就还是个阳光的男孩。好，该你了。那你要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就突然不知道怎么该评价你了。就是我第一次见雨桐的时候，那个、会儿现在应该五年了哈，五年以前，当时为什么加微信呢？就是因为长得美。但是有唯一的一点就是，哎，见面的时候发现比以前更瘦了，这个人吧。特别适合对这个人嘛，特别适合做朋友，然后人特别的好，特别的大方，老请我们吃东西，对吧？对，表里如一。然后呢，就像他的美貌一样，他的心灵也是一样的美丽。怎么样？我都说得非常好，你好，把我们这一段就完完整整完完整整的。对。其实没有吧，我觉得咱俩后期那些真的就是无意识的。对对，挺恐怖的。早期我们包括什么动作呀？你记不记得咱们开戏的前一天，我说我们把明天的戏走一走，那会儿是有设计的，后来走顺了之后就挺默契的。对，走顺了之后就不需要再设计，对，就心照不宣了嘛。对，心照不宣。我记得 NG 挺多次，你们老笑场。我还好。对，你还好。因为你拍之前我已经看到了嘛，我还专门去啊，对，那就把那个布掀开是吧？对对对。然后你还做出一种很悲伤的样子。对对对对对，那场我记得谁老笑，哦对，就王朔最爱笑场。对，王朔最爱笑场。然后每次我跟他对戏，我也爱笑。对，就是、我也是，好像黑洞。对，这真是黑洞。黑洞。我们俩对戏从来没笑过。我俩真的还好。对。没有啊。现在要学术。对，学术的讨论，我们都是彼此的声音大了点也还好。对，就是和平共处的交流嘛，我觉得我们之间很礼貌。就是我们俩有的时候会有意见。不一致的时候，太多了，数不清。对，其实不光是戏了，就是我们俩不仅是因为戏，对，势均力敌吧。我们俩是那种时间会消化这个，对，你看我们俩现在就特别好。我们俩就是可能今天吵完，今天有点争执，然后第二天其实就好了，第二天就好了，你们好，对，现在就不会了。那你看了吗？我看了，你看了吗？我没看。你看看，我看了，然后我还挺感动的。他们弄得真的挺好的，放的歌啊，然后写那些东西啊，就是你会觉得真的这帮人特别牵挂我们这个戏。我觉得被雨桐能评价好，就真的挺难的。什么意思？我是不是因为你的 vlog 拍的真的挺好的？是吗？我真的看了，你上次发朋友圈，你忘了，我还给你评论。啊，谢谢。拍的太好了。你看了吗？我说了我到现在我都不知道超话在哪儿。我看了。有什么这么认真啊？我说没有，我说不知道超话在哪儿。是不知道超话在哪儿，然后你也不会去看那些混剪，都在我的那个预期范围内。就是比较淡定。我特别喜欢看粉丝做的那些表情包，不老分享到群里吗？你也没看。我看群里，我怎么没看？你经常会发，王文硕也经常会发，孙晓彤也经常发。对，他们经常发，我就经常在群里看，所以基本上四舍五入等于我也看过。对，苏小彤老改。对啊，他最近又改了。我今天早上刚看完。又改了。对，小破送铁粉群嘛。啊。我。对，其实最近两天你也没活跃，我也没，主要是苏小彤。这两天是苏小彤，我们是间接性的每个人。
那这必须得是我吧。对，这是雨桐。对，我最喜欢发表情包，天天扔表情包，做了无数个表情包。来，你来说吧，这个。说那天我本来其实挺气的，因为我们就一直说几点那个见面，然后周几见面，然后大家也都说好啊好啊，周一见周一见。然后到了周一也没有人定吃什么，也没有人定干嘛，就大家都来问我，就感觉就是好累哦。然后最后我就组织好了，结果张新成又迟到。对吧？对。但是呢，他态度特别好。后面我们所有的开销都是我们的张老师。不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对。作为一个家长应该做的。这个其实就看大家的时间了。我就老约，最近在约玩密室。对，玩密室。对。那天吃饭我请的，后面唱歌您请的。对。那他们什么都没干。那密室必须他们请啊。是。密室挺贵的。是，怎么都得让我俩唱。对，你想想活，对吧？是。哎，我看你的，我看你的头皮还好吗？啊，还行。嗯，就是那会儿在《青春环游记》，对，结果咱俩还没怼上。你是前一天录，我是后一天录，对。然后晚上一块儿去，然后他说脱发的苦恼，然后刚好那个生发液是谁推荐给我？跟林允推荐给我的。然后呢，林允当时也在。林允说：“哎呀，我也脱发。”我说：“其实除了你跟我推荐的那个脱发精华，还有一个什么洗头皮的，也特别好。”然后我就顺着说：“哎，要不给你们送？”然后就给他送了。不需要，好好说。哎呀，我想想，我想什么才能配得上你？前两天我翻包的时候，我还说呢，我说是雨桐老师去年送我的生日礼物，送我一个眼镜、哦、墨镜。对，因为你对眼睛挺爱护的嘛。嗯、对，今年还是就是跟健康相关的东西吧，还是送行、送大红袍什么的。可以、嗯。对，送你家养生的东西。谢谢。感动。哎。怎么回事？你给我对了吗？你先说。有吗？必须有啊！我先想到一个、嗯，我记得那会儿我有一段时间眼睛特别不舒服，对吧？嗯。然后张老师嘴上没有说什么，但是后来买了一个那个就是护眼的、蒸汽眼罩，给了一瓶眼药水。对，还给了我那个特别好用的眼药水。那个我到现在都还用呢，每次用的时候都能想到张老师的这种温暖，你知道吗？还挺感动的。我都被我自己感动了。雨桐，你经常在组里请大家吃饭，我就很多时候我就比较懒，嗯哼，就是有些很想吃的东西，然后就可能会懒得点外卖。然后你也知道，我每次休息的时候我就在那睡觉嘛。然后每次我醒来之后，就遇到的是好多吃的，其实就特别感动。还有就是我上次看音乐剧，雨桐来探我班，然后送我鲜花。我们买了好大一个，对，然后还有手幅，天哪，嗯，真挺感动的，是吧？